好不容易来一趟，本来打算带二姐这边再玩一天嘞。你看她今天早晨又咳嗽，她说咳的胸口痛，回去再给她打针去吧。明天还要上学，不能耽误上学。走啥？这一早晨从早上起来就骑这个车都不愿意下来。在屋里他总骑那跨的，现在没得他事儿。还骑那个三蹦子有点。把这个车带回去，反正小妹妹她骑不够，大了。这个车子买的？对，让买奶粉送的。买奶粉送的。小瑞，你够不够得着人？够不着人，反正我这买回来的水口。那拿回去，到时候等他要骑出来买个新的。再给小瑞买个新的，好吧？买个好的。啊，你起码给你买一双新的嘛，现在穿的。他要穿的，他要走哎，他跟我走。小瑞，那个车子给哥哥好不好？啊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到时候就给买个新的就哈。你现在放家里放坏了。能骑时就给买个新的。能骑给我打电话。走吧，送你了，搬走吧去。自己搬哈，没人给你搬。姐，你们多少娃？你们回来骑不上回去？要在哪儿去呢？不是说咱有点咳嗽，回去看啊。本来是想着玩一天嘞。今天晚上带着妈的逛上来。这就是啥？舅舅舅妈跟我钱，我人家大玩具，花不钱的。还要再玩？不见他妈再难。这个估计天找不去说要买的10万年，最起码他那12个也是差多少？去年子就是你包子走3个锅串，今年子你的姑娘把空调的3把给弄的一个锅串，回去还不是玩？从早晨起来么事不收，就顾到他这个蚕，就忘不了他这个蚕。哪的？你在姐姐。插盘也不收，小二哥的衣裳也不收，他只收他的蚕一样的。眼镜子。啊，还有个豆儿。都是啥高头的？马回去上。回去自己上。是。这明天姐姐俩人拜拜，抱一下，下次再来玩。啊，跟鸡拜拜。啊，抱一下吧。他回来他都不跟他弟玩，牵着小瑞玩。姐姐要知道他生气，你看。生气，2话不好。不是好家，不是好家的，不开心。好叫人家要哭啊！你看看。我咋要哭的？我的不开心。好。好，你就上去姨妈。好。再找我，你看看，咱下来走，下午咱去打针去，快点。你自己下来拿你车玩。你车子。你说车玩精神了。下来都没有烤热，还要再骑会儿嘞，你信不？一回来就给你爷爷交代个任务啊，在那做到秒到。车都没。这个车子也是他小时候喝奶粉人家送的，你还记得不？好几年了，还骑个3蹦子，那个腿都抻不开了，长大了。篓子都垮了，造业了。起来！5分钟动心，我让半小时在那让。现在还看半天那个东西放那儿的，差点一档子就。还看不上爸干活来。你看你爸3下5除2搞定，你也在那搞半天。马上中午现在让人起上了，下午我叫引导哈过去。陈冠去。干嘛去？对。我去。爸，还接下去。爸要去干嘛？也过几天，我使劲两点出差，帮他看哪儿去。你给我。那菜园菜该栽到哪儿，或者在家干啥的？爸，下午他再走没？咱都要饮水噻。饮水他到时候他自己打车，再回来就。别了去。一个人去我就不那么放心。到面不放心。我的天呐！那从前你我一个人去上。今年60多小，不是像晚在4、5戏时候，2个人搁边，前3个我都让弄2个人。哎呀，我安排好，你到时候按照我的来就。今天快起个时候呢，依然在城关那边去玩哈。没事儿，爸妈他还去。把你菜弄完嘛，弄完走的。我今儿儿子大了，可能按着孩子，今天钱可不完的。你要走，可能你妈这就第7节走，我们这后过来。那你自己打车来？打车来，或者打那2斤一车。哪有空会你自己？我先看着他有空都没空，我打车到回来再出来去，不然了。爸爸开门。又装满了哇！
哦，没得了。